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带大家看一条在硅谷非常经典的骑行路线，从圣荷西一路骑到山脚下的水库，不仅适合锻炼，也适合放松心情。这条路线的起点是在 Blackford Elementary School 附近，终点是风景非常漂亮的 Lexington Reservoir County Park， 全长大约 7.4 英里，也就是15公里左右，骑行时间大约1个小时，累计爬升在600英尺左右，整体属于中等强度。我们先来看看路线结构，其实可以分为2段。第一段是从 San Jose 出发，沿着 Los Gatos Creek Trail， 这一段可以说是整体骑行的黄金路段，没有车流干扰，道路平整，两边都是绿树和小溪，空气也明显很好，非常适合稳定骑行。如果你是新手，这一段会让你觉得非常轻松；如果你是进阶骑手，也可以在这里保持节奏，练耐力。第二段是从 Los Gatos 往 Lexington Reservoir 方向的爬坡，从这里开始，你会明显感到坡度在上升，骑行节奏开始变慢，心率也会提高。这一段其实是整条路线最有训练价值的地方，尤其适合练腿部力量和耐力。不过，当你坚持爬到终点的时候，看到水库的开阔景色，那种成就感是非常值得的。最后给大家几个小建议：第一，周末 trail 人会比较多，注意安全和礼让行人；第二，补给点不多，记得提前带点水。整体来说，这是一条非常均衡的路线，既有绿道放松，也有爬坡挑战。无论你是想闲骑，还是想做一次轻松锻炼，都非常值得尝试。如果你喜欢这种路线分析和骑行内容，记得点赞和订阅。接下来我们来聊一聊本周湾区的要闻。最近一段时间，美国的新闻可以说是信息爆炸，从全国范围的突袭执法，到旧金山地标恶魔岛可能复活，再到一件华人真实案例引发的法律警示，这些事件看似分散，但背后其实都指向一个关键词：规则正在被重新强调。今天这期视频，我帮大家梳理出5件最值得关注的大事，尤其第3件和很多在美国生活的华人息息相关，建议大家一定要听完。好了，我们直接进入正题。第一件事，全国突袭执法启动，目标直指系统性欺骗。首先来看第一件大事， Donald Trump 最近宣布启动一项全新的反欺诈行动框架，并且已经在全美范围展开突袭式执法。这次行动的特点只有4个字：速度快，范围大。由 Vance 副总统亲自带队，成立特别工作组，首站就在 Los Angeles 展开行动，目前已经有多人被捕。重点打击的领域之一是医疗系统。根据披露的数据，在过去10周内，联邦机构已经暂停了221家医疗机构的运营资格，原因非常严重。一些机构通过造假，将并非临终的病人登记为临终关怀，从而骗取更高额的医保报销。这类行为本质上是对公共资源的系统性掠夺。更值得注意的是，这场行动明显带有政治色彩。
川普公开表示，未来终点将放在所谓的南州，包括 California、New York、Minnesota。他甚至提出一个目标，如果能够堵住这些漏洞，美国的联邦预算有机会实现平衡。这意味着什么？简单说，这不仅是一场执法行动，更可能是一场政治与财政的双重博弈。第二件事，恶魔岛或重开，一个昂贵的治安象征工程。说到加州，就不得不提第二件引发巨大争议的事情。川普政府提出要重新启用 Alcatraz Island， 也就是大家熟知的恶魔岛，作为联邦监狱。在2027年财年的预报中，政府申请了 1.52 亿美元作为第一阶段资金，目标很明确，打造全美最高安全等级监狱，专门关押极端暴力罪犯。听起来很硬核，对吧？但问题在于，实现并不支持这个计划。历史上，恶魔岛早在1963年关闭，原因只有一个字：太贵了。岛上没有淡水，每周需要运输大量物资，运营成本是普通监狱的3倍。业内估计，如果真的要重建，成本可能超过2.5亿美元。对此，高弗尔纽森州长直接批评这个计划是浪费纳税人的钱。而旧金山市方面也指出，现在恶魔岛是热门旅游景点，每年能带来数千万美元收入。换句话说，你是要一个象征性的高安全监狱，还是一个稳定赚钱的旅游地标？这其实是一个典型的公共政策选择题。第三件事，华人真实案例，一把枪带来的人生反转。接下来这一部分，我建议大家一定认真听。这是一个真实案例，一位华裔女性因为行李中的一把枪，最终被判刑，并面临遣返。事情发生在 Proven Municipal Airport 的机场。安全人员在他托运行李中发现了一把左轮手枪和子弹，但他没有提前申报。很多人看到这里可能会觉得，托运不就可以了吗？又不是随身携带。但关键问题在于身份。这位女性的旅游签证已经过期，属于非法滞留状态。而在美国法律下，非法身份人员在任何情况下都不能持有枪支，哪怕这把枪不是他的，哪怕只是帮朋友带一下，只要在他控制范围内，他就是持有人。这正是很多华人容易踩的法律误区。更严重的是，检方还指控他涉及其他违法行为，案件性质进一步升级。最终结果是被判刑1年，刑满后移交 US Immigration and Customs Enforcement 等待遣返。这件事的核心警示非常明确，在美国，很多法律是严格责任，不是你有没有恶意，而是你有没有触及规则。第4件事，旧金山开启熊猫外交，释放积极信号。讲完紧张的部分，我们来看一个相对积极的消息。Daniel Lurie 将于4月中旬展开上任后的首次国际访问，目的地包括上海和首尔。这次访问的核心目标是推动旅游和文化交流，帮助旧金山经济复苏。而大家最关心的一点是，大熊猫会不会回归？目前官方已确认，双方正在积极沟通。
旧金山动物园也在做准备。如果成型，这将成为中美文化交流的重要象征。同时，这次访问还将加强 San Francisco 与其姐妹城市上海之间的联系。从整体来看，这释放出一个信号，在宏观政治紧张的背景下，地方层面的合作仍然在继续。第5件事，免费监控发放，安全与隐私该如何平衡？最后来看一件和日常生活非常相关的事情。在 Milpitas， 市政府推出了一项新计划，免费向居民发放监控摄像头，预算为6万美元，预计发放约300台设备，包括门铃摄像头和户外监控。目的很直接，减少快递被盗、车辆入室盗窃等案件。但有意思的是，这个项目明确拒绝使用 Amazon 旗下的 Ring 设备，原因是需要订阅费用和存在隐私争议。政府更倾向选择无订阅、本地存储的品牌，比如 Eufy、Reolink。同时，官方也强调一个原则：是否与警方共享监控视频，完全由居民自主决定。这其实反映了一个更深层的问题：在现代社会，安全与隐私如何取得平衡？最后，结尾语总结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5件重点事情，从全国执法到政策争议，再到个体命运和社区安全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共同趋势：规则正在被重新强化，而代价正在变得更高。最后，也想提醒大家一句，在美国生活，了解法律边界真的不是可选项，而是必修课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欢迎点赞、关注并转发给身边的朋友。最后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聊一聊，你觉得重开恶魔岛是必要的政治治安手段，还是一次昂贵的象征工程？好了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